育卫生所首次在育火车站设置接种 BNT 疫苗，下午2点才开始，而中午就出现了排队人潮。卫生所主任表示，这批有准备700-800剂的疫苗提供民众，希望人人都可以施打到。而来接种的民众则表示担忧疫情再度爆发，而之前都要上网预约，不太会使用，听到有现场接种，赶紧来了。玉里卫生所首次在玉里火车站办理随到随打的新冠肺炎疫苗接种，这次是提供 BNT 疫苗，吸引大批民众排队来接种。那第三剂现在只要满那个3个月哦，12周哦，这样的话哦，就是也都可以施打哦，所以就请民众哦，就是说，现在疫情又开始有一点波动了哦，所以哦，不管是家里保护家里的人哦，还保护小孩哦，都是希望大家都赶快进行施打。下午2点才要开始接种，不过中午就出现排队人潮。卫生所主任表示，这批有准备700-800剂的疫苗提供给民众，来接种的民众则表示担忧疫情再度爆发，之前都要上网预约，不太会使用，听到有现场接种，赶快来排队。疫情越来越严重了。要登记，我们都不会登记啊。说不用登记，我就快点来排队打。很方便。怎么说？就是还是要健康，就是不要生病，感冒那些都要预防。卫生所主任说，后续会再跟卫生局协调，希望能够在玉里镇193线河东河西进行大规模的施打，让花莲南区的施打率提高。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